昨天我的爱，我是个白。再见我的过去啊，我的哥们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半夜男朋友说饿了，然后给男朋友煮一包火鸡面，他不放心我自己在厨房，非要在门口等我。啊，你快走吧，没事的，一会儿就做好了，真体贴。兄弟，今天高兴，哎，快点，不能，不能。喝点。今天去医院检查了，医生说不能喝酒，让我离酒远一点。这个好办，啊，来来，哎呦，这个可以。你看，这是上坟的路上。哎呀，甭管什么东西，盘它。盘。美女你好，请问你是一个人吗？是啊。我可以坐你旁边吗？可以。现在泡妞都这么简单吗？哎，那儿有个美女，我也去试一下。美女是人吗？美女是人吗？美女，我可以做你吗？告辞了。你真的要走了？真的。你确定要走了？确定。那以后的日子可没有我了。没有就没有。你干嘛？谢谢你放过我。这双鞋的面料采用了全新的纳米科技，底盘也是做了减震和防滑处理，动力方面做了很大提升，前进后退两个档位，漂移过弯轻松自如，百米加速12秒8。你个复习的人，这年头谁复习？是啊，你复习了吗？我没复习，你复习了吗？复习能让别人知道吗？让别人知道那叫复习吗？下去。唱首歌呗，啥？你还不唱首歌？你唱呗。只要你乖，给你买条街，你要不乖，爆你的头。你别笑。作业转一下眼睛吧。哇，好看哎。为什么公司圣诞派对要我穿成这样？因为好看啊。有病啊，我不去了。嘘，小声点，小声点，一会儿邻居看到了。先进去，先进去，别着凉了，快。我今天要替女生们扳回一局。哎，小奶不让你跳，你咋了？来下一位啊。他是我们兄弟啊。下一位。就是完全没问题。嗯。老婆，老婆，我回来了啊！老婆。哎，兄弟，听说你找女朋友了啊？你跟那玩意儿干啥？在夜空中放下一道长长的烟。大长头美女，在哪里？在。小声点，小声点。是他吗？大长头美女，是他吗？是他吗？我不认识他，我不认识他，我不认识。咋接去啊？就接。
你别笑。葵花点穴手。你有病啊，几岁了？快三十岁的人了，还那么幼稚。快给我解开。等等，医生，怎么了？就是这个拔牙会影响我开保时捷吗？不会。会影响我开游艇吗？不会。会影响我开飞机吗？都不会。那就好。但是吹牛逼漏风。好运动员，好运动员，好运动员，好这个啊，他们让我打狗哎！只要你乖，给你买条街；只要你不乖，把你……嗯？哎呦我的妈！伯伯乐啊，你看这两张钱，哪个多？啊，那个多呀？哪个少？那个少呀？那哪个钱是你的？啊，那剩下那就是我的呗。那咱俩去买好吃的，拿你的钱还是拿我的钱？拿小白的钱呢？得拿小白的钱啊！伯伯乐，你真棒。他说你是胡子，伯伯乐。感冒还没好呢啊？啊？大鼻子？还长鼻呢？哎呦，这不血吗？哎，拍脑袋，快！哎呦，这淌血了。拿纸，我带上点，快点的。这个更可怜，这个。来，还有一个。你是扒的是？哎，等一下，这扒了块钱出来了。那还有什么？哎，准备好了没有？你看这个面，它又长又宽，就像这个碗，它又大又圆。你们来这里吃饭，觉得很好吃，我开心。你们来这里吃饭，就像我给你们拉面一样很开心。哎。哎，这不是我们以前的笑话吗？怎么换到捡垃圾了？捡垃圾怎么了？靠自己双手挣钱又不丢人。晚上同学聚会啊，你去啊？去啊，当然去。你看你丑这几个样子，怎么去啊？我丑什么呀？回家打扮一下，这样是以前的笑话。哎，稳了。哇，一起打，赶紧拿出来。哇，又是这个洞。啊！我又是一条，又是两斤，哇！这条更大，这条更大，三个毛，哇！双极品的，你哇！老铁们没毛病的，你别笑，啊，作业转一眼吗？我们一起学男朋友叫，一起。咋了玩儿？又咋的了？咋又生气了呢？我没干啥呀，我错了，行了吧？哎呀，心情好点儿。宝宝要吃点什么呀？咋又不开心了呢？我真不知道我啥时候惹你了，别生气了，行吗？祖宗，告诉我原因好吗？哎，起来了，阿姨，那脖子上口红印怎么回事？自己看看来。立马。媳妇儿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谁起居居独行醍醐灌顶，面面挂的风未归灭，龙心大大犄角旮旯，平静牛多提四方，多能能不休不浪不忧。鼓掌吧，鼓掌。